为什么梅花11修炼了黑鸟系功法，身体却没有遭到反噬？在刺客5、6、7中，梅花11虽然是梅花13的姐姐，但她们的性格却完全不同。小时候的梅花11只想得到父亲的关爱，而梅花13则想得到父亲的认可，所以拼命练习自己的剑术。这也正是他们的武学基础形成差距的原因。再加上梅花13有青凤这样的师傅教导，梅花13的刺客排名才会在第37位。那无人教导的梅花11，为什么刺客排名能在第88位呢？很大概率是飞鸟门的功法导致。飞鸟门的功法是幻翼飞行，有黑鸟系与白鸟系两种修行方式，而梅花11修炼的正是黑鸟系功法。梅花11并不是飞鸟门弟子，能得到这门功法，都是因为飞鸟门的大师兄看中他的美色，私自将这门功法赠送给了他。然而事情被揭发后，大师兄又非常无耻地把所有责任推给了梅花11。不过好在大春及时赶到救出了他。在临走时扔在地上的秘籍，正是幻翼飞行的黑鸟系功法。这种功法最强的地方在于速成，也就是说可以极大地缩短修炼时间，但相应的也需要付出一定的代价。在第3季的最后一集，我们可以看到暗影刺客黑鸟的身体已经受到严重反噬，他的胸膛部位基本没有存在一丝血肉，只有一团黑色物质存在。而梅花11现在的身体没有出现任何反噬，这一点应该是修炼时间的长短导致。梅花11的翅膀并不像黑鸟一样是纯黑色，而是一半黑一半紫。按理说修炼这门功法后的速度应该会很快，但在小鸡岛的时候，大春完全可以跟上梅花11的速度，而且梅花11逃跑的时候，他的速度依旧躲避不了江主任的白莲大法。要知道黑鸟当初与梅花13对战的时候，梅花13基本看不到黑鸟的身影，全程战斗都是被单方面碾压，所以梅花11修炼黑鸟系的幻翼飞行应该只是入门，否则他的排名很可能会高于梅花13。梅花11修炼黑鸟系功法就是为了提升自己的实力，所以很大概率不会放弃这门功法。虽然已经把秘籍还给了飞鸟门，但梅花11肯定有备份，或者说他已经把功法记在了脑海中，而这门功法的弊端梅花11也非常清楚。黑鸟系的武功比较邪门，上手很快，早期会比白鸟系更强，但是练久了对身体会有副作用，身体会慢慢被侵蚀掉，最后变成空壳。而我学的那本秘籍正是黑鸟系。梅花11之所以这么极端，与他小时候的成长环境有关，毕竟当初他差点杀了自己的亲弟弟。上次如果不是你阻止我，我已经杀了那小杂种了。他只是个7岁的小孩，而且他是你弟弟。我没有弟弟，没有家人，我跟梅花家族没有任何关系，有也只是仇人关系。当梅花11的翅膀完全转化为黑色，他的身体应该就会受到第一次反噬。当然，这也存在不确定性，毕竟梅花11已经来到了梅花山庄，梅花大侠应该不会坐视不理，很大概率会废掉梅花11的功法。而这时候的大春应该会站出来保护梅花11。至于接下来的剧情，只能等待后期分析了。